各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2月7日AM新闻》，我是嘉豪。要发生什么特殊代？头先就来不人知。土耳其加叙利亚伫咧7日发生地震，到达已经超过9000人死亡，这家庭破碎，甚至有婴儿一出世就无爸无母。疫情过后，产业恢复生理，被当路讲要加薪水来抢人才，甚至有连锁餐饮集团唔拿要加薪水，佮要价补贴。伫屏东万丹的土墙火山喷发，民众烦恼讲，敢是甲地震有牵连？专家表示讲，这土墙火山唔是一般的火山病烦恼。讲到土耳其加叙利亚的这个边界，伫7日发生大地震了后，到达已经超过48点钟啊。不过这两个国家的死亡人数加起来已经超过9000人，就算各国的救援人员去到现场搜救，却因为这个灾难的范围伤过宽，和救援的进度变甲真慢。另外，当地的伊斯昆德伦港呢，港边的货柜发生火灾，火是拍2天才有控制落来。大火到暗时天顶，就到干那天光，乌恩一直请到天顶去。土耳其甲叙利亚的边境7日发生强烈地震，和土耳其的伊斯肯德伦港口对这个要台火柜引起大火。虽然出动军用飞行机拍火，大火由原拖上2天才得到控制。伫伊斯肯德伦当地受到地震影响，有真济建筑倒去。当地搜救队投入去救援行动，边仔居民嘛用手协助甲石头搬开，希望找到更较侪还佫活的人。أمي طلعت أبوي وأختي هناك يطلعون نحس نفس يعني يعيشون إن شاء الله。这个地震甲后续疫情，和土耳其甲叙利亚2个国家的死亡人数是一直增加。虽然各国的救援团队，包括台湾、日本的医疗搜救队伍，拢陆续进入土耳其，要去协助搜救幸存者。台湾团队的相片，佮一度和当地媒体每日新报用来做报道。也毋过受灾城市达到10个，范围小可，加上道路毁损、天气不好，佮欠缺大型救援设备之下，嘛，互救援行动进展真慢。其中，波兰的消防人员伫进入土耳其被损毁了后，伫当地悄悄救出1名幸存者。伫叙利亚国内是有5国的紧急事务部派包括3个警犬队甲50外个人去协助救援，目前已经伫个食坡内挖出真济罹难者的遗体。另外，伫运送救援物资方面，暂时日本国内已经发起捐钱，有真济民众响应。联合国嘛宣布会提供2500万的美金的人道主义救援。而美国国际开发署的团队甲物资嘛伫当地采纳，紧急装入去军用飞机送去土耳其甲叙利亚。In the hours after the quake hit, I authorized the deployment of a disaster assistance response team, a so-called DART team, to lead the United States government's humanitarian response to this earthquake. 国际新闻台是同朋友。讲到这土耳其大地震，有一个拄出世的婴儿幸运去互救出来，不过伊的爸爸妈妈却是不幸来往生。真侪人伫这个大地震当中失去性命、失去亲人，甚至这活落来人日子是真歹过。目前当地天气是真寒，无水阁无电，甚至是无医疗资源。世界卫生组织就警告讲，恐惊会有出现2300万的灾变。这查甫人伫搜救队当中发现的查某婴儿，赶紧救出送去。البنت وصلت مع رجفان غالبا ولداني صار لها ساعتين 3 ولداني تحت الانقاض. البنت من حسب البرود هي ولداني 3 ساعات يعني تقريبا ولداني على الساعه 12 الظهر. 7 أشخاص من عائلة واحدة كاملة، الأب والأم والأولاد كلهم توفوا ما عدا البنت اللي انولدت أثناء الحادث. 在强烈地震当中出事，虽然成功活落来，煞正足孤立。在外口世界，更较侪生离死别伫咧发生。这台火车载满遗体，这爸爸抱电爸爸的囡仔，好亲像囡仔只是困去共款来甲安搭。这爸爸往那靠，往那亲手带囡仔，伫安乐坡阿扎兹，这18个月大查某婴儿伊斯梅尔，带伫搜救队内底，拢无受伤被救出来。伊的爸爸得救，毋过脚接片骨头进去。妈妈兄哥拢不幸罹难。土耳其一个学校改设做临时庇护所，大部分的老大人拢未做伙。这老大人也搁咧皮皮喘，当地一暝了后气温真低。Soba ihtiyacımız giderilirse
Allah'ın izniyle başka bir şeyimiz yok yani. 在地震发生的时阵，因什么拢无提到向外逃走，子孙即马登去到已经正早路苍苍的厝要找油粉。一个面包店外口有人咧排练，啊，毋过店家表示已经无面粉咯。在边是又个寒又个枵，联合国表示，在区各地民生基础设施受损，可能佫包含医疗基础设施。根据现况，恐计有2300万人受灾，包含差不多500万个弱势族群。公视新闻黄文玲报道。土耳其发生大地震，台湾的国际搜救队已经分组2梯去到土耳其，搜救犬也派出去。不过当地温度接近0度，加上现场是密密麻麻，增加救援的困难度。台湾团队要起一个台湾雷伊汉乐世界公民中心，接做当地唯一的灾民收容所。也因为目前是欠水欠电，会继续来拨款协助当地灾后重建。台湾头一批国际搜救队，七月中昼12点外，成功到土耳其重灾区阿德阿曼。不过当地建筑物是规个脆严严，搜救队只好为表面称赞开始找。1、2、3层全部都是压在最底下啊，所以看是不是如果可以的话，就直接先找表层的。把握黄金救援的时间，除了搜救队员，还有搜救客嘛出动，靠近这个厝内底敢也有生还者。搜索的器材进行这个确认那目前没有生命真相的发现我们会持续的进行救援当中。在搜救队员到现场进前，因为真侪车路未通，落回登记了后，用10点钟才到现场，加上当地温度要到0度，嘛增加救援的难度。气温低，要保持身体的这个保暖的话，相当的重要。如果说我们没有办法在极短的一个时间内把它救出的话，都有这个失温的一个可能性。统计台湾去土耳其的搜救队，拢总分2批，头一批40个人，第二批有90个人，加上搜救犬，拢总炸5.7吨的装备，坐专机去到3天。除了各国投入救援，土耳其当地大商嘛有捐物资。目前台湾团队在土耳其成立台湾雷伊汉力世界公民中心，加做当地唯一一个灾民收容所。不过，却面临无水无电的问题。太阳能发电、人民电网、中央电网建立的方式。它总共由3个架构去做组成，首先是太阳能板，然后再来是储电模组跟中央电网系统。那预计我们在这个建立系统之后呢，我们每个月可以产生将近22000千瓦的这个电力的部分。希望募1500万去太阳能发电甲水循环资源系统，解决当地供水甲供电的问题，才当面对灾后重建的路。记者综合报道。咱台湾防疫放令，大家拢开始出门去旅游，业者有生意也开始伫咧欠卡手。就这餐饮业搁再出现一欠工的问题，就人力银行调查显示，1月有13万笔的这个餐饮相关的工作机会，为着要抢到人才，袂当劳工要加薪水，甚至有连锁的餐饮集团唔拿加薪水，佫会增加要件补贴。亲实体人起来点食物，提供快速的供餐服务。素食业者麦当劳是真侪人爱食的素食店，尤其是防疫放松了后，过来出现一波过年大家拢出来佚佗情形。餐饮业的生意拢真好，真欠人，就大家拢要紧来请人。麦当劳要对3月开始全面调薪水，像上例调薪水了后，含津贴起薪会超过4万，并且有加招募2000名正式的工作人员。招募的正职人员就超过了1000名。里面有乡里啊，有服务人员等等，所以我们很希望，全国能够对于餐饮服务业有兴趣的好人才都能够踊跃加入。讲破道具，家几啊拢落来，希望中华队本届经典赛拍出真好成绩。连锁餐饮集团享平餐路除了赞助中华队，也替员工加薪水，也补贴药理津贴。先头一梯还2万，第2梯再发2万，第3梯发5万，用好好力来抢人才。公司很重视人才的一个培养跟奖励，所以我们都很多的一些政策上面都会持续的推出。对于想要增产报国的同仁，我们第3胎的话，我们会有5万块的一个生育补助。提高薪资的话呢，才有办法让他们这个长久的留任而来减少这个所谓兼差人员的一个这个聘用，也就是说降低这个离职率，提高向心力跟这个忠诚度。人力银行调查有9成是上班族，去年了新闻话头路是14年以来上多，而且1月份有13万笔的餐饮相关的职缺，比去年同期明显增加2成2，互想要做餐饮业的民众有加真多机会。记者综合报道。
国内伫今仔日增加23893个本土病例，死亡人数有54人，其中有一个40多岁有肝硬化病史的查甫人，确诊当天就病情恶化，随往生去啊。不过有专家表示讲，这国内确诊人数连续5天一个下降，台湾目前群体免疫力大概有55%。若准豆豆解除封锁自然感染复原，群体免疫若准到70%，就当全面降级解封啊。新冠疫情继续累落来，7日拜三新增加23893例本土病例，比顶礼拜三同期减少2成4。死亡是54例，其中包含3例特殊死亡个案，拢是40多岁中壮年。内底有一个肝硬化鼻酸的男性，因为有乌病，规身躯无力到急诊 ，PCR 阳性确诊了后，经过检查，双边有肺炎，加上消化道的出血，虽然接受治疗，不过迄天并发呼吸衰竭而死亡。是有肝硬化等等这些慢性病史的中壮年的民众，可能会觉得自己年龄不大，那个风险不高而没有接种疫苗，尽可能还是接种这个满3剂，而且可以最好打满次世代的疫苗来加强自己的保护力。本土疫情因连续5天病例数下降，有公卫学者讲，台湾即阵受到自然感染，也有疫苗保护，群体免疫保护率大约是55%。那以澳洲甲韩国经验来看，就算防疫全面来放松，中档就业会增加伤紧。建议台湾再利用精准自主的防疫，达到降级解除禁令。接触脆弱族群的人可能能打双价疫苗，那么就可以一起达到群体免疫70%。这时候呢，当然就可以做降级解封。对着65岁以上老人甲脆弱族群，专家员建议注射次世代疫苗来降低患着了后并发中档增加死亡风险。而根据指挥中心统计，民众疫苗注射率头一剂是94%，第二剂89%，对家剂76.3%，第二摆对家剂22.5%，其中65岁以上老人注射率是45.7%。记者综合报道。唔通食酒赛车是讲袂听，敢是判了伤过轻？这寡人才唔惊咧。伫2021年12月26日，高雄林县市一个花仔死的人呢，去互一个38岁食酒赛车的查甫人弄死一个妈妈甲查囡仔。一审法官是判这个查甫人7年10个月，检察官不服上诉，二审改判9年10个月，专案会当上诉。不过，这款的判法，林县市是无法接受。政府跟立委、民代们，他们都是帮凶，漠视这些酒驾累犯在大马路上公然的进行大屠杀。听了2审判决的结果，林县市无得接受，讲这判决等于让酒后赛车的人伫马路乌白来伤害行人。我要面临我跟我女儿身心方面的治疗。还要面对这么长的司法诉讼，我跟大家讲白的，我早就知道我们台湾司法很黑暗了。2021年12月26号，住伫高雄的林县市带太太甲查某囝行伫林兴道，互酒后赛车的嫌犯黄子阳弄着，太太当场死亡，林县市甲2个查某囝重伤。一审法官认定黄子阳有大动啊，阻绝代志发生，无构成着杀人的故意，判伊7当10个月。检察官甲家属拢上诉，2审伫早时宣判，原判决撤销，黄子阳改判9当10个月。认定他受伤的程度已经达到重伤害的程度，那跟原审的认定不同，并不构成刑法上的杀人罪嫌。2审法官认为这个事件已经导致伤者重大不治，也是真歹医治的程度，嘛认为1审的判决伤过轻，加上黄子阳伫咧犯罪了后，依然无赔偿到受害者，加重伊的刑期到9年10个月，但是罪名拢是酒后赛车致人死亡，毋是杀人罪，全案阁会当上诉。林县市讲，嘛会伫咧收到判决了后，甲律师讨论敢要上诉。记者王柳婷、梁昭权个人报道。来看屏东万丹的土墙火山，伫昨暗搁在喷发咯。这喷发口附近的早冬稻啊，拢互着个霾啊阴气，农民的心血中乌有。这农业处呢是赶紧启动天然灾害救助。不过土墙火山去年已经喷发3届，这届喷发离顶一回才3个月过尔，加上初7早起有3届地震，民众也开始伫咧烦恼。不过有专家认为讲，这土墙火山毋是一般的火山，请民众毋通烦恼过头。大火甲土浆一直为土地闷出来，其中一个闷出来的坑就伫咧电线下骹，火是烧要一层楼悬，嘛有去烧到电线，情形是真危险。
雾起来自然燃烧吼，所以有着电线的皮啊吼，所以阮有赶紧联络台电来断电。初一半暝11点外，屏东万丹搁一届有土井喷发，一直到初八早起5点外才停落来。民众听到有土井喷出来，透早就放弃去当地看，因为初一早起发生3届地震，嘛有在地人烦恼2个事件的关联性。真正也有地震嘛，刚才5点一咯。泥火山，但它本身不是火山，所以其实是不用太过于在意。它底下并没有岩浆库。当地村长表示，土井在英国每一年平均喷1届至2届，去年4月、6月、10月拢总喷3届，已经算是真罕见。想袂到初7搁1届问出来，敢若过3个外月，这是侪年来头一届伫早冬稻仔期间喷发。这稻仔去土井引起。头一恢复大概5年至6年，或者农民心是真痛。农作物的部分予以补助的一些工作啦，都是依照那个水灾的防救法的那个部分，有一些泥土埋没造成农损的部分，我们会去处理。农业处紧急启动天然灾害救助，不过即马土井愈来愈接喷发，而且地点甲时间无法度预测，互农民真恶预防。针对这点，农业处会找地质学家、甲交通旅游处建议，甲当地规划做地质工程的可能性，协助产业做转型。记者综合报道。有一个56岁民众因为爬山当中迷失路径，向这消防局讨救兵，搜救人员落尾有甲人救到，不过也发现讲，这个游客穿短裤、短裤也有衬拖，而且无炸水也无炸食的物件，就去爬山，有影是真好打。就这爬山专家认为讲，安尼生真危险，无任何准备，若准碰到危险的时阵，可能无体力通好应付。天已经暗啊，搜救人员护送这个山友落山。详细一个看，这个登山者穿短袜、甲短裤、甲衬拖。初一下晡，台中市消防局接到报案，一个56岁的民众，一个人去爬国馆7项之一的乌尾山，为利用出发，差不多过到3点。回来时阵，因为路无熟，找无路，所以打电话找人斗3工。2月7日下午2点52分接获报案，乌东县有一名男性，年约56岁，迷路，请求本局支援。本局人员于下午6点17分接触报案人，报案人身体状况良好，无受伤情形，给予保暖心理支持后，协助护送下山。国馆消防分队要找到这个民众的时阵，发现伊无带登山装备，嘛无带食的家啉的。虽然成功救到人，伊嘛平安无代志。不过登山专家讲，乌东创走全程16公里，关卡差有到1300公尺，沿路是山坎甲崖壁的地形，一般人行一抓都要10点钟，人拢无准备就去爬山，会陷入真大风险。最少要有3餐以上的粮食。加上大概最少2000cc 以上的饮水，他这么简易的装备的话，万一他迷路了，或者是山上下雨了，很容易造成失温的现象，这是非常危险的。疫情转好了后，民众去爬山的频率大大增加，不过清在拢无要以风险的评估。去年地标立关还阁捌1天内，有无共对翁仔某去爬山，拢因为体力无够，掉伫山顶，尾后来寻求协助。呼吁民众伫爬山进前应该做好充分的准备，保护家己，嘛互消防单位保留救援的能量。记者综合报道。伫咧苏花界的人水磅空，昨有2位女性，介亲像是急要放着、撞着踏车，着路车伫咧路边乱放。不过，因唔知影讲这个是违法的行为，会去用开罚单。可能总局也好讲，若准民众撞着踏车，佮撞咧急的时阵，会当敲电话请求协助。苏花界磅空内底踏车排甲长乐路，煞看到2个查某囡仔向路车到磅空的边仔，一人摕外套斗相共遮咧。过四界看，互另外一个人来放招，啊，毋过安尼行为恐惊会食罚单。有关随地便秘的部分是违反《废弃物清理法》第27条第7款的规定，处1200到6000元的罚款。根据废弃物清理法，民众来凊彩放屎招，应罚1000至以上6000块以下。若伫磅空内底凊彩停车，也违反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应罚赛车人600块以上甚至以下。只能忍了呀，只能忍。对，会下去上厕所吗？那像你说在路边吗？对啊，应该是不会。在隧道里边，实在是
不是那么方便。看到安尼行为，大部分的人拢无认同。不过，若拄到塞车，真是溜真紧，其实有更较好的办法。打我们南澳交通的这个服务电话，那我们南澳交通支展就会派这个事故处理小时去协助他。公路总局表示，网卡内底有交控中心的电话，用互民众打电话请求协助，在民众到上近的变数解决。过去也捌提供真侪摆协助，只是民众长时间塞伫个车阵内底，若真是忍袂了，搁打电话求助，是毋是会被负呢？可能也是难解的问题。记者综合报道。全观众朋友来看国际新闻，美国总统拜登星期暗时发表任内第二届国情报告，这72点分钟的一个演说呢，警告中国千万唔通侵犯美国主权，也强调无论战争偌久，美国拢会甲乌克兰徛共边。拜登头一届伫咧共和党占多数众议院发表演说，共和党议员佫落届发出声音叫嚣演说，甚至有人徛起来骂拜登是变人啊。美国总统拜登徛起伫台顶了后，先向新任的共和党众议院的议长麦卡锡握手致意，了后，佮表达跨党派合作的意愿。1点钟，佮12分的国情咨文，主要重点放伫美国制造和中建美国工业党定这民粹政策。这款言论，互唐纳川普领导的共和党是抢走一大堆民主党劳工阶级选民的选票。拜登是宣扬，即马美国的失业率是半世纪以来上低，通货膨胀嘛渐渐转和。伊个后个月会发布新的预算提案，承诺会减预算的红字2兆美金。12 million new jobs, more jobs created in 2 years than any president's created in 4 years, because of you all, because of the American people. 拜登佮宣扬伊清气能源的倡议，嘛警告气候变迁是美国外部的威胁，但是嘛承认讲，嘛是需要石油和天然气一段时间。拜登佮讲到，我袂食药啊，警务改革和俄罗斯入侵乌克兰这个议题。讲到中国的时阵，拜登佮一摆强调，和中国是竞争，毋是冲突，希望和中国合作，达成美国的利益嘛，造福世界。但是伊嘛讲到，顶礼拜伫美国领空发现的中国侦察机规啊，伊讲若中国威胁到美国的主权。会采取行动来保护国家。讲到激动的所在，拜登都无照过来讲，已经过中国，莫小事讲美国的事。Name me a world leader who changed places with Xi Jinping. Name me one. Name me one. America's rallying the world to meet those challenges, from climate to global health, to food insecurity, to terrorism, to territorial aggression. 拜登讲到内政议题的时阵，和伊看法无同的共和党议员是完全无在唱对伊的不满，真侪摆拢大声呛转去。新国会在选众议院的议长的时阵，强烈主动去当阵众议院的头人麦卡锡，共和党及右派的势力自由党团的女议员格林，甚至徛起来骂伊是骗子。Some Republicans want Medicare and Social Security to sunset. I'm not saying it's a majority. Anybody who doubts it. Contact my office. I'll give you a copy. I'll give you a. 拜登的演讲结束了后，共和党的阵营是派上少年的州长，要伫个川普政府做白宫发言人的阿肯色州的州长桑德斯来回应。伊毋但拒绝拜登讲要看党派合作的呼吁，佮指控拜登伫个已经是严重分裂的国家，故意引起文化战争。In the radical left's America, Washington taxes you and lights your hard-earned money on fire. But you get crushed with high gas prices, empty grocery shelves, and our children are taught to hate one another on account of their race. 另外一边，共和党资深的参议员罗姆尼是互媒体翕到讲，伊入场的时阵故意停落来，伫个进前表出价学历加经历的新科众议员桑托斯面头前细细念。事后，互记者问罗姆尼讲，伊对桑托斯讲，伊无应该出现伫个议场这么重的位，伊若小可知影见效，根本就袂出现伫个这个场。公司新闻王慧伦编译。囡仔细汉交车市，这爸母爱驾驶也爱注意。伫咧泰国北部的边境地区呢，拜一传出一个1岁7个月大囡仔，落入去只有30公分块孤井内面。当地是出动上百人透明抢救，经过17点钟，真细里后，总算把囡仔救出来。经过17点钟的抢救，救援人员将把这落伫个深井内底找囡仔讲出来。这时阵，互辛苦几名的团队将放送来啊！大家是南斗阵真欢喜。你在呢？
就伫边啊，来自缅甸做义工的查某囡仔爸母也感觉真欢喜。这事件发生伫泰国瓦郡缅甸边境的达府，时间伫拜下晡，当时这查某囡仔爸母正伫农场做事，甲一岁7个月大的查某囝放伫边啊，互伊家己耍。无想伊落伫一个宽酒30公分、深大约15公尺、下高尖13公尺深的所在。随后赶到现场的救援人员，甲摄影机放落去，翕到囡仔规面砖头正伫靠画面，赶紧用塑胶管甲勇气送到井底，互伊会使喘气。所来甲固井壁固定了后，伫边仔挖出一个环的坑，期间因必须要真小心来挖，避免这个坑落来，造成内底石头落入去固井内底。经过17点钟了后，办理早起救援人员将到囡仔落落去这所在，成功甲伊送上地面。当地官员讲，囡仔看来有惊到，而且人真仙，不过人不要紧。救起来了后，赶紧甲伊送医治疗。另发生意外，这深圳是当地民众探地下水流落来这个坑，事后了后并无甲伊扛起来，才发生这个事故。加在现场上百人斗阵来抢救，才避免一场悲剧发生。国际新闻张惠敏编译。伫咧秘鲁的海沙浜，最近一直有海狮死去，数量要到600只。当地保育团体检验了后，发现讲这个海狮的体内有 H5N1 的病毒，认为是感染到禽流感所来死亡。当地也超过5万只野鸟染疫死亡。政府也呼吁民众千万唔通去接触到这海狮甲野鸟。画面这只海狮倒伫个沙坡啊，是袂紧袂动。温树顶的皮嘛已经烂去，不时还阁有浮尘伫顶悬飞来飞去。秘鲁海沙坡啊，最近这几个礼拜一直出现死去的海狮，到初7为止，已经发现585只死去的海狮。保育单位检验了后，发现这海狮应该是去喂着 H5N1 禽流感病毒死亡的。除了海狮，当地嘛有55000只野鸟去喂着 H5N1 病死。秘鲁政府已经发布生物警戒协议。呼吁民众爱避免甲海狮还阁有野鸟接触。当地去年底就有传出禽流感的疫情，11月份的时阵，有野生的布袋鸟染疫死亡，后来阁有饲鸡场爆出疫情，甲要4万只鸡灭掉。当地农业卫生机构认为讲，禽流感的病毒是为北美来的毒鸟传过来的。同款出现生态危机的，还阁有美国，一个非营利组织初6公布报告。讲当地有40派的动物，还阁有34派的食物有断种的风险。When you have a habitat and species start going extinct or becoming smaller in number, eventually that can cause the collapse of that habitat type. 科学家指出，某一种动物或者是食物消失，可能会影响规个生态，亲像断种风险较悬的淡水海鲜，有维持水质的功能。若是绝种，鱼仔类嘛会大大受到影响。目前，全美国已经有41派的生态系统面临崩盘，主要的原因包括栖地退化、入侵的物种、受人类行为的影响，还有环境污染、气候变迁等等。研究者呼吁政府要赶紧通过相关保护的法案，唔通互后代子孙无机会看到这真世上的物种。公司新闻，齐婉玲编译。现代科技新产品无数高人冠精神。Microsoft 伫初7小改开讲机器人 ChatGPT 应用，这表示讲这项人工智慧技术会用伫咧敲找平台柄，未来要找资料会当直接用嘴讲，唔免拍字，对 Google 也个中国的百度有真大威胁。It's a new day in search. It's a new paradigm for search. 微软初7宣布，甲开讲机器人 ChatGPT-4 上新 AI 的技术，结合因新版的Bing敲找引擎，敲找迄段变做是会当开讲的，会当用自然口语的方式来问问题，甲背景甲敲找目的讲互清楚，就会当得到未需是助理分析整理过，搁较大把使用者需求的信息，而且毋若一条一条敲找结果的连接。未来伫咧规划旅行，买物件比介绍，拢会当搁较利便。Everywhere we go, all computer interaction is going to be mediated with an agent helping you. In fact, we're going to have this notion of a co-pilot that's going to be there across every application canvas inside of our operating system shell. 开讲机器人上市几啊个月就称甲掠袂掉，挑战几啊10年来，网络用户上界熟悉，差不多是由 Google 规碗旁的金鸡母关键字敲找功能。Google 去年已经发出红色的警戒，嘛快速反应，组成团队加速相关的研究，而且手伫个微软初7发布会前一天，讲会推出因的开讲机器人 Bard， 按照伫个初8举行线顶发表会。毋但安尼，中国敲找引擎大公司百度嘛表示，准备推出 AI 开讲机器人。
Ernie Butt， 发布的日期也未确定。报告嘛按算举办内部的 AI 峰会，一条人工智慧大战因是输人毋输阵。公司新闻是会长编译。民进党的台南市议长区里里副议长林志典牵涉到正副议长贿选案，进前2届交保。区里里今是头一届主持这届临时会，国民党台南市议员罗坤福就直接指控区里里就是乌金，即其伊敢会比较前台南议长李全教请假或者是请辞咧。区里里表示讲会继续担任议长，接受外界意见。不过，这个罗坤福听了是真不满。要冲去这个主席台，现场是发生冲突。国民党台南市议员罗坤福就要冲去主席台，民进党真侪议员出面阻挡，双方抢来抢去是真紧张。请回责吼，我来处理。民进党台南市的议长区里里副议长林志典是涉入政府议长的贿选案，2摆交保了后，特别是第1摆开临时会，罗坤福是当面指控区里里是乌金，指区里里过去批评国民党前台南市议长李全教用议会保护线秘书发调查，即嘛家己嘛共款，问伊敢会比较请假请辞，民进党出来请是瞪刀啊呛政治喙烂。我们听你讲话嘛，你的标准不到位。爱神劝告，你要不要尊重司法？你是不是爱神听劝告？区里里本地各共队啊宣布会议休困，经过调停，才阁开始开会。民进党议员沈进东认为讲，临时会是审查一算，毋是审查议长的。区里里嘛回应讲，这攻击毋是事实，应该要等来审一算。在议事厅里面公然讨论司法，而且很多都已经是针对个人的人身攻击，我觉得非常的不妥。我想说，议员都很关心市政，那我们也尊重，基于议会自主的原则，那所以在议会上所发生的任何事情，我们都尊重。区里里表示讲会去听各界意见，但是呼吁重点放伫审查的内容。对拿赢好的讲主席换人做，区里里讲会做好议长的角色，推动议事的进行。记者综合报道。从美国 NBA 球星林书豪今日正式加盟 PLG 职业篮球联盟高雄17直保钢铁人篮球队。那阵这几天的练习无受伤，12个主场赛林书豪就会上场比赛。接配7号球衫，前 NBA 球星林书豪正式加盟这拿 PLG 联盟高雄17直保钢铁人篮球队。很久没有观众，很久没有在粉丝面前去打球。林书豪讲，这几天练习若无受伤，12个主场赛就是台湾的头1场比赛。为上面去打球，第二个就是我希望可以快乐，就是找回篮球带来的快乐。成绩也不是到很好，那我们也是需要豪哥加入我们，那让我们可以在进攻啊，或者是防守可以更流畅、更凝聚在一起这样。林书豪讲，疫情这几年，予伊拍球热情受影响，心情敢保证明年是不是继续来拍球？加盟高雄钢铁人，唔是要刷新球队，也是个人的素质。伊想要找回拍球的快乐，初时到台湾了后就展开个人的训练，初次加入球队练球，也有外界提甲魔兽来比较，要让这个林书豪票房无比魔兽较好。不管是场上的球员，或者是未来要加入职业联赛的这些孩子，是另外一个目标。对他的影响力绝对是，远大过于我们的想象。我们要保持完全确定，那据实相告这样子的一种态度，那也许会牺牲我们售票的一个节奏或售票的一个进度。外界好奇林书豪的年薪甲加盟金，球团无愿意讲。不过林书豪讲，3-4月前队友请伊协助介绍到台湾拍球，显见台湾的篮球真有发展性。伫未来可能会甲共联盟的小弟变对手，伊讲这是上无爱看到的，因为伊的心愿一直是甲小弟来做队友，而不是做对手。记者综合报道。土耳其叙利亚伫咧车内发生规模7.8大地震，造成超过9000人死亡。事实上，有真侪台湾人听到这个消息了后，想叫迄当年的9.1大地震。这地震中心主任陈国昌表示，土耳其大地震是9.1的2倍外，会造成遐尼严重的死亡原因是主要当地的建筑物袂堪的地震。有学者认为讲，这台湾也是有机会发生规模7以上的地震，建议无多当地人的楼厝就要赶紧停去。
即个规模7.8地动，严重损伤托尼基甲叙利亚。气象局地动测报中心主任陈国昌表示，托尼基地动的能量是921大地动的2倍多，讲台湾也是有可能会发生规模7以上的地动。以台湾来看，我们规模发生7以上的几率不是没有了但是应该这么说，如果以台湾的断层来看，规模发生不用到7.8，它只要规模超过7.0、7.1，它就会造成蛮大的灾损。专家认为讲，这个托尼基大地动伤亡会遐尔严重，有主要3大原因，包括当地厝内建结构歹，一直有余震，加上主震发生的时间伫透早4点外，真侪人拢伫咧厝里休困。观察托尼基大地动发生的所在，真侪专家估计，遐个长站差不多有200公里长。不过台湾国内长站上长敢若100公里，所以陆地若发生规模7.8地动，机会是无大。不过，万不利地动若发生伫咧人口密集的西部地区，后果恐惊是不堪设想。专家嘛提出防灾办法。你要减少地震的灾害，就是把房子盖好。那你把比较老旧、不耐震的房子，以前盖的房子，你要赶快重建。这样的话，才一定会大幅的降低整个地震的时候造成的灾害。根据地动测报中心的统计，最近30年来，台湾捌发生的前6大地动。上大规模是1999年的921地动，地动中心伫咧南投，过来是规模7.1，分别发生伫咧2004年甲1996年。现在2006年12月26日，同一天就发生2届规模7的地动。地动测报中心提醒，未来规模7以上的地动也是有可能会发生。记者综合报道。托尼基大地动也让外界关注到台北市旧建筑的公安问题。根据统计，台北市30年以上的老建筑物大概有98000多栋，不过到今年1月底，只有900件成案改建。都法局表示，讲这进度无够紧，是因为需要所有权人100%同意才会当来改建。监管处也鼓励民众，这30年以上的老厝应该爱做一个耐震能力的评估。托尼基的强动伤亡真惨重，也显现出老旧建筑的公安危机。根据台北市府统计，台北市超过30年以上的旧厝大约98000多栋。实际来到艋舺区，当地民众讲，40-50年的旧厝四界拢是。住了40多年了，地板有一点裂了，对不对？如果在大地震的话，一定会垮掉了，当然是会怕。当然我家的更多更老哈，我家已经60年了，可是我们那里已经说了3、4次，只有2位，40几户只有2户不要就不行了。都市更新整合困难，都法局讲，尽管围绕改建，即阵台北市成案数是全国第1，到1月底成案数达到900件左右。不过进度虽无紧，主因也是围绕的改建需要所有权人100%的同意。因为了协助旧厝的重建，监管需要提供民众评估老旧建物结构安全性能加重建计划补助的费用。老旧建筑大概普遍耐震能力都不足了。那对于这个30年以上这种老旧房屋，其实我们是鼓励市民先行做一个耐震能力的评估。台湾其实不光台北市应该要来做一个强制性的全面的建筑的普查。不是所有的方案都是要透过重建解决，是有些方式只是透过你的整建维护或是结构补强的方式。监管处进一步表示，这几年因为欠工人，也有营建关不了起价原因，拢是短期和围绕改建推动进步无够紧的原因之一。为了加速推动危险的旧厝改建，台北市府也继续来讨论因应方案。记者综合报道。高雄寿山动物园去年底整修好势，重新开放，游客是吵。想袂到，昨有游客看到一只长片小熊受到其他小熊的攻击甲伊是规身躯伤，这只小熊也已经不幸往生啊。这动物园表示讲，应该是港的小熊伫咧拼地位，啥人要来带头，才会发生冲突。真侪游客拢爱来看长片小熊，看因食水果的模样是真古锥。高雄寿山动物园自去年底重新开放了后，游客是真侪。初七的时，有游客伫长片小熊展示区看到一只公的小熊互动盘攻击，规身躯伤，也赶紧通报动物园的人来处理。准备一下网子，就马上去把它那个
收起来啊，送医疗室这样。雄性个体，他们其实在决定他们在族群内的位序的话，通常会经过一个像是打斗啊，或者是斗争的行为来排定彼此的位序。那其实常见的话，可能大概是像是轻微的抓啊或咬。受伤的长片细熊放送到医疗室的时已经死亡。寿山动物园判断讲，可能是刚的细熊伫咧争领导地位才会相拍。根据了解，园区原本有15只长片细熊分做3阵在饲。发生攻击事件的群体是昨年5月伫园区出事做伙大汉的，但是因过毋捌互相攻击过。因为我们都是带小朋友出来哈，就是当然是避免说有这样类似让小朋友看到不 OK 的一个画面这样子。昨昏才发生细熊互相攻击的事件，今仔日透早也是有真侪老师带学生来参观。对前一天发生的代志，伊嘛感觉真惊吓，希望园方会当好好照顾这些动物。动物园嘛强调，未来会密切观察这些细熊，未来卖饲甲只物，避免佮发生这款代志。记者综合报道。云林古坑的这个历史磅坑，当年大概有150万的观光金条。磅坑两边呢是有种150丛超过60年的山野树。不过最近所有发现讲，有一寡树啊去挖到病菌，甚至去放钉钉啊。乡公所已经和相关单位讨论，会针对这寡出问题的树啊赶紧来处理，也希望讲有经费会当请专家来定期体检。古坑历史隧道为了第三线边啊。每个假日总是去满满游客，连平常日嘛未少民众前来散步。但经由民众反映，部分的山野树健康出问题，有的生困果，有的嘛被钉上钉啊，恐惊影响到游客安全。只拔的尽量甲拔出来，尽量甲人都摕出来。啊，观察一个月，如果若更较好，有较好，因为伊即马后边遐会发出来，伊会发白根。只要无这因，就100有发出来，啊，这档才会好，啊，无这档吼，无处理，这档爱倒一下。你看它那好多那个干那个树干有没有？都没有维护，有病虫啊，要产生那个枯掉的，是很多啊。所以多少会担心啊？对啊。古坑乡公所表示，雨水隧道每年倾150万公共林条，带动地方的商机。但隧道两边浸满大约150丛的山野树，当年欠缺经费维护，经济会同相关单位前来会勘，会针对比较较危急的老树来进行处理。那其中有一株呢，它的基部有这个真菌的附生，然后还有其他4棵芒果树，它的枝条有被强风吹袭，那这部分的话就要立即来处理。古坑乡公所表示，若摊商在树顶乱钉钉啊，会先派员来清除，卖针对情况较无好的老树每天来巡查，做必要紧急处理。但嘛希望林务局也是政府会当编的经费。委托专家来做定期的检查，也是维护，让游客有个舒适安全的佚佗空间。记者为你报道。有真侪大学生是读双主修，不过可能会碰到时间无拄好，就要放弃某一门课的问题。国立清华大学伫接落来新学期要推动 S-Class 对冲课程的这个制度，只要有老师呢提供完整的线顶教学，学生就免受到时间甲空间的限制，伫同一时段会当上2门课。过去学生伫大学修课，若拄着2门课的时间有冲突，就要放弃其中1门。不过，国立清华大学伫月开始的新学期，要设一种 X-Class 的冲长选课制度，解决学生的困扰。我自己面临到的困扰就是说，冲堂选课以外，我可能有些课是倒着修。如果当时有这个制度的话，那就好了啦。清大表示，疫情发生以来，学校有真侪课的老师拢有新录影，学生会当透过收遮的老师有设定 S-Class 的课，多管学习，会伫现有的课程内底，佮加入半导体、太空、生物医疗等21门课，希望4档以后会当有8成的学生利用这种方式来上课。上课有没有一定要出席？有没有一定要点名？这件事情，我们可以跳脱一个固有的这个思考方式哦。我们重视的是他有没有学到东西，然后他是不是在没有来的过程这个时间点，他是不是有去做一些符合自己有兴趣的方向。
青代表示 ，S Class 的学生唔免现场上课，评分的标准参实体课程同款。目前会增加微学分的方式，就是无够1学分的课程，互学分的采价更较有弹性。上主要是让学生会当试探家己的方向，大学硕博士拢通修，嘛希望推展到其他的大学联的学校。记者台北小凯台北采访报道。新竹市有一名高中生因学校探校馆时阵去到绿岛度过6天5暝3天环境生态训练。环境在训练的过程当中呢，唔但爱家己洗衫煮饭，阁爱用水桶想办法打造简单形体船啊，互学习囡仔度过一个真难忘的校馆。一群高中学生沿路拼势骑铁马，无论安怎忝，嘛爱继续向前骑。一路若是碰到铁马故障，就要做伙想办法来解决。刹车怎么了？它单边磨到，所以没办法去骑。本来以为还好，结果没想到那么严重。新竹市有一间高中探校馆安排学生来去绿岛做6天5暝的3天环境生态训练。过程中，学生就要家己落手用水桶做船啊，学习在海上过独木船。食暗顿的时间到啊，嘛是爱家己煮。来绿岛以前的时候，我觉得很多事情都是应该的，像是每天都可以洗澡，或者是每餐都可以吃饱等等。哇！然后来了绿岛以后，我才发现，原来这些东西在某些层面上是奢侈，而不是应该的。也没有长时间自己在外面露营过，然后我想要来这边挑战看看。然后来到这边之后，就会觉得说，其实，在野外生活，在比较外面生活，真的很不容易。学校讲活动主要是要学生脱离舒适的环境，其实囡仔比父母所想的更加勇敢。学生会当对过程内底学习解决问题，嘛学到课本以外的知识。让孩子训练组装单车，然后学会这种团体的生活，然后再到绿岛里面，再把它到底怎么样到一个岛屿里面好好的过这样的生活的方式。在老师的带队之下，学生完成每一项困难的任务。嘛有学生在外岛度过6天5暝难忘的寒假。记者杜君和新竹报道。日本有一个家具品牌，把厝内面的蓝丝碰椅变作是咱人会当拢入去的衫，穿在身躯顶，随时行到倒，想要倒落来就当倒落来，有影是真舒适。这毋是啥物表演用的物件，是真正会当穿伫身躯顶的平大骨碰椅。日本一间家具品牌是真有创意，甲会当倒何必骑这种平大骨的思想发挥到上大，推出这种会当穿的平大骨碰椅，也被社群网站的反应真熱。お腹部分が重い感じがしますね。でもすごい楽しいですね。就像讲，因是伫一摆公司的活动内面，意外发现讲有这种会当穿的平大骨碰椅，是真受员工的欢迎。因就趁疫情期间，大家伫厝的时间变较侪的时阵，推出这种新产品，大家会当穿甲倒就倒甲倒，好好放冷一下。やっぱり今この巣ごもり需要、コロナでお家の中で過ごす時間が多くなってきているので、少しでも家の中の時間を楽しくくつろいでもらいたいなっていう思いが込められています。有消费者试穿了后发现讲，不管你是坐咧、倒咧，还是趴咧，拢会当找到上舒适的姿势。用手提電腦，還是看手機啊，拢真輕鬆，而且寒人用真保暖。思ったより軽くて、あったかい感じなので、冬はもうなんかこれ1個着るだけで結構ポカポカしてくるって感じ。目前这种平大骨碰椅有大、中、小3种 size， 大人囡仔都会当穿。规家伙仔伫厝做伙享受，啥物拢唔做的趣味。公司新闻张回斌编译。咱若是有饲狗仔，逐工拢爱带狗仔出门去绕绕咧。不过现代人真无闲。伫美国的阿拉斯加呢，有一间公司就推出接送狗仔去佚佗的服务，固定时间有专车来载，这狗仔惯习了后会家己上车，找位置，有影是真古锥。最大巴士门开启了，听到这款甲狗仔拍招呼的声音。Good morning, Jake. Well, good morning. 穿朴实话腿狗上车了，开始向后壁行。车顶其他的狗村头出来甲伊拍招呼，伊找到家己位了就爬起去坐。车顶的人替伊下安全带，所以车就继续驶去接后一只狗。Good morning, Amaru. 这是美国阿拉斯加一间公司所设的老狗的服务，
服务时间带狗仔出门的主人，伫遛狗费用了，用水来巴士替主人带一寡狗仔出去老老爽爽的。这种影片传到 IG 甲抖音了，引起真侪人的回应。真侪网友讲，看到每一只狗拢真欢喜伫等巴士，上车了佫真乖，家己找位置，看了拢真喜喜。也个影片真红，敢若是浏览的次数就超过5000万次。这间公司即马有接41只狗的老狗的服务，一天至少会带狗出去3遍，一遍差不多接12只狗。会将这款狗带去郊外行行老老的，甚至去爬山，尾啊佫甲因一只一只送转去引导。真侪爱狗的人追踪这间公司的影片，伫抖音有130万的fans， IG 有超过23万的fans。公司新闻，但是同编辑。明仔载天气是好也是歹，做伙来看预报，恁就知。吉兰到新竹对16度到23度，苗栗到云林对16度到26度，嘉义到屏东对17度到29度。宜兰花莲台东对18度到26度，平湖金门马祖对10度到19度，还有未来3天气象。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AM新闻，我是嘉豪，明仔载暗时7点咱再相会。